我们不要认为现在按照以前的说法，好像说日本什么都是为美国马首是瞻。当前在中国各大高校担任教授的到底是什么人？事到如今，我们每个人真的应该好好思考下这个问题。前有湖北教授梁艳平在网上大肆发言，日本的国民素质早已超越中国100多年。后有复旦教授冯伟站在三尺讲台上，假借自己高人一等的大学教授的身份，在众多中国学子面前为日本天皇洗地，为制造南京大屠杀的日军洗刷罪名，甚至一本正经的解释日军之所以在南京杀那么多人，是因为当时中国军人和百姓混在一起，他们完全没有办法分辨，以至于错杀了不少百姓，一时之间全网都因他一人沸腾了。这段给中国30万同胞造成史无前例的伤害的历史，难道还能有隐情不成？别闹了，真当现在的中国人没学过历史吗？还是觉得大家都没看过历史纪录片？不说如今南京博物馆中都陈列着日军在当地烧杀抢掠无恶不作的铁证，直到现在前后也有无数亲历者站出来提供相关的证词，比如那位拍下日军在南京大屠杀动态视频的美国传教士约翰马吉，当中既有日军拿枪屠杀手无寸铁的中国百姓的画面，也有日军残忍的将中国孕妇杀害的画面，而且当年在南京大屠杀中遇害的妇女幼童并不在少数，总不能说侵华日军都是分不清年龄的低智人群吧。即便冯伟敢用这种借口替日本人开罪，也没有哪位国人蠢到相信他的说辞，所以这位专门钻研日本历史的大学教授怎么敢口口声声地在中国的土地上反问日本人何罪之有？不仅如此，在中国手握日本人侵华的凿凿证据的背景下，作为研究日本历史多年的高等教育分子，冯伟还多次宣称钓鱼岛是日本的，我们的行为是夺钓。不得不说，这可以称得上是本年度最大的笑话。我们捍卫自己的领土主权，到头来被他理解为是在夺走日本人的东西，只能说这位教授还真是越研究越糊涂，恨不得把自家的领土直接送给日本做礼物。照他这么研究下去，到最后不知道还会得出多么震碎三观的结论。当然，如果说冯伟给日本人做这么多的根本目的是在为自己日后扬名于日本历史学术界铺路，那么他的确成功了。相信日本人只要听闻冯伟曾在中国的公开场合为侵华日军和日本天皇洗地而舌战群雄，一定会把他奉为圈内的座上宾。而说起来，冯伟会走上媚日这条道路，其实归根究底来看，原因就出在他自己身上。作为从小生活在大山深处的孩子，冯伟由于家境贫苦，其实并没有受到良好教育的机会，但他为了走出大山，拼命地向所有人证明自己的能力，最后用得来不易的成绩换取了走出大山的宝贵机会。可能也就是在这样的成长环境下，冯伟渐渐变成了一名极度利己主义者，内心深处更是产生了想要高人一等的愿望。所以大学4年期间，冯伟用比常人多数倍的努力摆脱了大山出身对自己的限制，一跃成为普通人当中的佼佼者，并且还得到了出国深造的机会。而很巧的是，冯伟当年的留学地点就是在日本，并且成为了日本著名学者山势信一的弟子。山势信一是什么来头呢？其实在学术界颇负盛名的他，主要研究日本近代政治史，同时也是日本左翼派的拥护成员。他们那个学术圈最擅长做的事情就是对侵华史表示不承认，甚至用大量一词直接带过自己同胞杀过的30万中国军民。所以冯伟在他手底下学习一段时间后，对日本历史的了解已经非常深厚了。值得一提的是，在日本的学业一结束，冯伟第一时间并没有想着回国效力，反而留在了对他来说充满魅力的日本从事教学之类的工作。之后冯伟恋恋不舍地回到祖国，并且凭借高学历轻松进入了中国的双一流大学任职。从大山贫困儿童到高等学府的历史学教授，冯伟的这一身份蜕变确实都是靠他努力得来的。然而可能是那几年的留学生活以及钻研日本历史的经历，一点点磨灭了他对祖国本就不多的认同感，所以在复旦大学任职没几年，冯伟又跑回了日本某大学当客座教授，继续沉浸在日本历史的研究当中。从这里我们也能看出来，流淌着中国人血脉的冯伟对日本这个国度才是真爱。而且随着自身的名气越来越大，冯伟也不再收敛自己的本性了。或许起初他认为自己在网上随便吹捧几句国外的优越之处，再以专家的身份大刀阔斧地谈谈政治问题，就能博得很多人的关注和流量，而后实现名利双收。当然最后从某种程度上来说，他也确实算成功了，几乎14亿的中国人都知道了冯伟这个名字。不过与冯伟想象中不同的是，在得到大量关注后，随之而来的是无止境的网上谩骂，甚至还获得了官方的批评。如此殊荣可不是其他人想拥有就能得到的。他曾煞费
苦心的找来一些日本资料，对着众学子声称南京大屠杀是场意外，酿成这场错误的是中国人，以此为侵华日军洗地，能得出这样颠倒是非的结论，还真是辛苦他翻找那些日本史料了。而说出这种话的中国人，竟然是传道授业的大学教授，可能光论言行的话，更像是效忠于天皇的日本人才对。要知道南京大屠杀期间，丧心病狂的日军曾进行了杀人游戏，顾名思义就是比拼谁杀的人更多，所以当时日军所经的每一处地方，只要看到无辜百姓就会立马斩杀，为了这场游戏的胜利，他们不会留下一个活口，甚至连妇孺孩童都不放过，硬生生将南京城变为一片血腥的炼狱场。而这还远远没有结束，为了彻底贯彻上面传达的三光政策，日军将城内的婴儿扔到热锅里活活烫死，也曾用刀划开中国孕妇的肚皮，残忍地将肚子里已成型的婴儿挑出来。至于绝望惨死在日军手下的妇女数量，更是多达数万人。这就是冯伟口中所谓的误杀吗？网友们不禁猜测，可能那么多年来他所研究的日本历史都是日本人杜撰出来的虚假版本。就拿他们的日本历史课本举例好了，当年日军浩浩荡荡地进入南京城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是屠杀城内的军民们，而到了日本历史教科书中，这一幕便篡改成了南京百姓夹道欢迎远来的日本客人，并且还会一起其乐融融地吃东西，甚至在他们的课本上，日军还会大发慈悲地向战时的中国百姓派发各种粮食。可实际上，当年南京城内的每家每户都遭到过日军的洗劫，而且是连妇女都不放过的程度。如此胡编乱造的历史情节，冯伟作为一名土生土长的中国人，不仅对此深信不疑，还被洗脑到站在日本人的立场上说话。更令人无法理解的是，冯伟还是个教授级别的端水大师，前脚刚煞费口舌地帮日本人洗地，后脚又开始为美国站台了，说什么美国是世界的缔造者，而我们才是破坏者，美军当年也并未打算越过三八线，反倒是我们自作多情，非要和人家强国打这一仗，这可真是天大的笑话。也不知道冯伟是收了对方多少好处，才能理直气壮地讲出这番话，哪怕否认我们护国有功的志愿军所做出的一切贡献，都感觉不到害臊。当然最令人气愤的是，冯伟如此公开为日本洗地，又巴结美国，罔顾我国那段沉重的历史，向中国学子们灌输颠倒是非的历史言论，最后的处理结果竟然仅仅只是调离教授的岗位。不过话又说回来了，尽管他再怎么努力想为日本人摘下身上的罪行，这件事都没戏，毕竟那些血淋淋的证据让日军永远也洗不掉自己的罪行。而令人深感差距的是，这头前复旦教授冯伟为了帮日本洗地忙前忙后，那边却有无数优秀的中国留学生在国外的学业一结束就义无反顾地回到祖国的怀抱，为国家民族复兴贡献自己的一份力。并且根据最新的统计数据显示，如今有80%以上的海外学子愿意学成后回国发展，他们个个在面对外国绿卡、千万年薪等各种名利诱惑时，丝毫没有动摇过回国的决心。当然这也是因为他们从未觉得外国的空气更甜，所以才能义无反顾地投入祖国的怀抱。总而言之，只要是一位有底线有品德的中国人，就绝不会说出诸如冯伟这种大学教授的言论。如果任由这样亲日甜美的人祸乱我国的教育界，那么迟早会酿成大祸，被他们教坏的学子也只会越来越多。因此揪出这些潜藏在人群当中的老鼠屎已经成为了刻不容缓的事情。不过值得一提的是，如今年轻一代的爱国情怀丝毫不比之前弱，虽然大部分年轻人都没有去国家第一线效力，但每当中国需要他们的时候，几乎所有年轻人都会立马站在祖国的同一边，竭尽全力捍卫自家的利益和名声。而且现在从国外学成归来的优秀人才也越来越多了，他们深深懂得国外的月亮在圆，也没有家里的月景迷人，这是亘古不变的道理。但很显然，前复旦教授冯伟并不明白这个道理，否则也不会随意的抹黑和篡改中国那段沉重又屈辱的历史。只希望经历这次的事件之后，冯伟能对自己国家的历史多一点尊重，对别国历史少一点崇拜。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对此大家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如果觉得视频的内容不错，请长按点赞，咱们下期再见。